狗是不是？哎呦，挨个的舔屎啊，舔尿呀！我的天哪，你是多喜欢小孩儿？三卡，哎，这大的还要不要？这2个是借奶的，这2个啊，公的儿子。然后这个是你亲生的，来，三卡，亲生的都不要了。哎，小孩，这是你亲生的。哎呦，不要了，看到没有？刚出生的才是亲的。又舔屎又舔尿，把人家那一窝都偷过来了。我的天哪！没有啦，没了，还去拿呢？没了！哎呀，笼子上面哪有狗啊？你偷完了。